打呼噜到底有多恐怖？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脱口秀演员张彩玲的老公杰米，就是那个大家口中的大胖媳妇儿，自带搞笑天赋。年轻的时候颜值还特别能打，是个很圈粉的加拿大男人。可就是这么一个人，睡觉打呼噜的问题特别严重。张彩玲之前在视频里说过，她老公杰米1小时呼吸暂停43.5次，单次最长憋气能到77秒，比咱们普通人游泳憋气的时间还要久。一整晚这么反复折腾，想想都遭罪。很多人觉得他打呼噜是因为管不住嘴胖出来的，从来不记得自己吃了多少零食，连他的儿子张拿铁都吐槽爸爸喝凉水都胖是谎言。可很多身材不错的哥哥姐姐，我有那个睡眠呼吸松弛症，跟了我43年。这么一看，打呼噜还真是一门大学问，不仅容易吵到枕边的妈妈和宝宝，还很影响爸爸自己的睡眠。怪不得现在这么多爸爸都在带呼吸机睡觉。